牡丹雍容典雅，倾国倾城，玫瑰艳生彩绘，灿若朝霞。牡丹与玫瑰于丝路间传递芬芳，相迎千年，经久不衰。沿着丝绸之路，牡丹与玫瑰在东西方流转绽放。牡丹图文曾随着中国的丝绸和瓷器映入欧洲人的视野，后来原产于中国的牡丹被大量引入到欧洲，而远在千里之外的大马士革玫瑰也踏上丝路征程来到中国，造就了如今新疆和田玫瑰的美丽香艳。时代变更，花香依旧，簪花仕女图中仕女发髻间的牡丹跨越千年遍布各国，如今牡丹沿着一带一路绽放世界，实现从一朵花到全产业链的蝶变。牡丹仙气化，用苗稳步出海，牡丹籽油、牡丹茶等加工制品丰富多样，深受海外友人喜爱。牡丹工笔画、牡丹瓷等文化衍生品火热出圈，国色天香的中国文化香飘四海。进口玫瑰珍奇绚丽，沿着一带一路漂洋过海，纷至沓来，受到中国人青睐。染色七彩玫瑰、永生玫瑰、素有液体黄金之称的大马士革玫瑰精油亦深受追捧。异域玫瑰的浪漫柔情相迎华夏。丝路十年，设施连通，成果丰硕，花卉物流便捷高效，我国花卉产品畅销海外，进口花卉飘香而来。一带一路助力花卉进出口贸易，造福各国人民。丝路十年，以花为媒，以香会友，花香穿越地理与时间的界限，搭建民心相通的桥梁。花开世界，万里流芳，文明互鉴，美美与共。